先往东边的拉拉托姆城前进吧，一带的地图毕竟之前玩过，还蛮清楚的。这个是拉拉托姆城吗？好像没有城堡，只有城市而已。你说你打倒了魔王巴拉莫斯，不过巴拉莫斯那种货色只不过是大魔索玛的手下之一罢了。在北边洞窟深处有一条无底的裂缝，阻挡着一切事物通过，那就是魔王爪痕，似乎是魔王出现在这个世界时造成的。这里是阿雷夫加尔德，是封闭的黑暗世界，只剩下绝望而已。哎呀，是您啊，是我呀，剑陀多啊，你是剑陀多，人还真是不能干坏事啊。我被丢到这个世界里来，现在很认真做人哦，不是被关起来吗？对了，就告诉你一件好事，作为以前关照过我的谢礼吧。据说在拉拉托姆城里，在拉拉托姆城里内，多了一个字，有一颗名叫太阳石的东西哦。雨和太阳合为一时，彩虹桥就会出现，这是自古传下来的一段话。本是城中宝物的武器和防具被魔王抢走藏了起来，魔王是不是也有害怕的东西呢？雅里雅罕，这名字好像在哪里听说过。对了，经理这么一说，有个大叔自称是从那里来的。有个大叔，勇者的爸爸吗？听说这个国家是精灵路比斯大人创建的，可是据说就连那位路比斯大人都被魔王的诅咒给封印了。打倒大魔王索玛这种事简直就是痴人说梦，不过据说王者之剑、光之铠甲、勇者之盾曾经就在这座城堡中，要是能收集到这些东西，也许发现了太阳石。这么轻易就被我发现了？什么太阳石？这里没有那种东西哦。不过还真是怪了，我曾经做过一场梦，梦见当这个国家迎来朝阳时，有人会把那颗石头寄放到我这。我听说麦拉村位在这里东边的狭小大陆上，如果有船的话，可以穿越西边的海洋，沿着大陆从南边绕到那里去。我曾照顾过奥尔特加大人，那时他受了很严重的烧伤，昏倒在城外，而且好像还失去了记忆，到头来除了自己的名字，他什么都没有想起来，又失去记忆。如果您要踏上旅途，请允许我为您吟唱一首赞美诗。此人来自遥远彼方，其名为钟龙。啦啦啦！目前为止，曾有无数勇者，但是都没有人回来，但是却无一生还。没错，就连那个奥尔特加也……以前没见过你们。这样啊，你们也是从上面的世界来的是吧？我是这个国家的国王拉斯，在前来找我的路上，想必你们已经从人们的谈话中明白大致情况了吧？这个国家如今只剩下绝望了，但是如果说你们能够带来希望的话，我们就拭目以待吧。接下来就是要去麦拉村了吧？麦拉村以前是在右手边的，去看一下好了。我儿子加雷很让我头疼，他为了成为吟游诗人而踏上了流浪之旅，结果出了家门就再也没回来过。你在找银之树琴的话，我儿子加雷似乎曾拥有它。发现了银之树琴，这里应该就是卖家了，进去看看吧。欢迎来到麦拉村哦，是麦拉村，不是麦家。道具店的老板手很巧，
就算是毫无用处的东西，他也会买下来加工后重新出售。据说很久以前，王者之剑被魔王毁成了碎片。不过为了粉碎王者之剑，就连魔王都花费了3年之久。哎呀，那真是一把不得了的剑呢！神代表光明，魔王代表黑暗。神与魔王是从很久以前便不断的持续交战的两股力量之源头。如果有了光之珠，应该就可以削弱魔王的魔力了。发现了妖精之地，有风声说精灵路比斯大人被封印在西边小岛的塔中。就在我差点成为八旗元女志这怪物的活祭品时，我们一起逃了出来，接着误入了这个世界。我丈夫以前在扶桑国是个刀匠哟，要是有妖精之力，就可以帮被变成石像的路比斯大人解除诅咒了。传闻中说，王者之剑是用一种叫阿里哈尔钢的金属打造的。你要找扶桑国来的那位道具店老板，他就在这楼上哦。据说路比斯就被封印在这座塔中，那既然已经拿到了妖精笛，就进来这边看一下吧。这就是精灵路比斯了吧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对他使用妖精之笛吧。听说他是被索玛变成了石头。啊，简直像是在做梦。谢谢你帮我解开了封印。我是精灵路比斯，是阿雷夫加尔德这片大地的创造者。宗龙，我就把这个神圣护符交给你作为谢礼吧。还有，如果你为我们打倒了大魔王，有朝一日我一定会报答你的。我是精灵路比斯，我祈求的和平能够来到这个国家。欢迎来到沙漠市镇多姆多拉。这个市镇在一代的时候就直接被毁灭掉了，到二代的时候更是连迹象都没有。不过到了三代的时候，因为是最早的剧情，所以看得出来已经还算是相当的繁荣。我是为了寻找奥利哈尔冈而旅行，听说他在这个市镇里，我才过来的。我叫雷娜，以前是在安瑟兰大受欢迎的舞娘哟。不过后来被一个讨厌的客人纠缠，所以逃到这里来了。团长过得还好吗？如果你见到他，请代我向他问个好。所以这里是可以随便来的地方吗？这里是武器防具店，不过我正在替即将出生的孩子想名字。心腹，感觉马马虎虎耶。虽然这里是黑暗世界，但我不时会在牧场那边看到闪闪发亮的东西。我记得是在草丛中看到的哦。这个就是奥利哈尔冈的提示了。发现了奥利哈尔冈，因为拿到了奥利哈尔冈，就来请他来打造王者之剑吧。奥利哈尔冈是吗？那我就用22500块钱买下，可以吗？好的，谢谢惠顾。之后再来，他就会打出王者之剑了。出现了，王者之剑，35000块钱。好，这样子
主角的最强装备都到齐了。我是以前侍奉路比斯大人的妖精，在8月26那天代替路比斯大人向庄若明发出呼唤的也是我。那时候我或许说了些相当失礼的话，请原谅我。不过庄若明，你终于来到这里了，那就将这把雨云法杖赠予你，当作我的心意吧。我叫加雷，是旅行中的吟游诗人。乐器吗？我是专精于竖琴的，不过把竖琴留在家里了。那个银之竖琴的音色有些危险。要去魔王之岛的话，需要太阳石、雨云法杖、神圣护符。带着这三样东西前往神圣祠堂吧。这里是预言所，当陆堤照亮黑暗之时，此岛西边尽头处将架起彩虹桥。我看见了，有个老男人站在这座岛的西边尽头处。那个男人现在在哪里呢？可怜的勇者奥尔特加，听说他不晓得去魔岛的方法，就那样葬身鱼腹了。这里是神圣祠堂，来得好。现在正是雨和太阳交融之时。我就将这彩虹之路送给你吧。你应该没必要继续留在这里了，快出发吧。顺便一提，我身后的宝箱已经是空的，你不用惦记了。口味。终于来到这里了，使用彩虹之路吧。庄若明将彩虹之路高高举向天上，架起了彩虹桥。虽然这个画面上看起来不像彩虹桥。好，那么剩下的就是索玛的城堡了，前进吧。竟然有一名男子在与怪物战斗。奥特加与大王海德拉正在对峙。奥特加居然会拔起克洛斯。拉伊迪恩，不愧是勇者吗？MP 不足，200滴血，270滴血，有人在那里吗？我已经什么都看不见，什么都听不到了。如果有人在那里的话，请代我转达一件事。我是亚利亚罕的奥尔特加。现在我终于想起了一切。要是你有机会去亚利亚罕，请去拜访住在那里的钟楼，告诉他奥尔特加想对他说这样一段话。还蛮令人鼻酸的。我未能让世界恢复和平，请原谅为父。老爸就这样挂了，四个人就这样站在旁边，看着老爸死掉，没有帮忙去打。我觉得这个剧情虽然说蛮感人的，但是这样子的演出效果欠缺了一点合理感，哎。终于要最后决战了，
钟龙啊，欢迎来到我的活祭品祭坛。我正是毁灭一切之人，所有生命终将成为我的活祭品。我要用绝望笼罩整个世界。钟龙，你要成为我的活祭品。出来吧，我的仆人们，消灭这些家伙，将他们的苦痛献给我吧。就是你杀了我的父亲，杀父之仇，纳米莱。干掉了，替父亲报仇了。巴拉莫斯二号，二号是吧？僵尸巴拉莫斯已经打成僵尸，哦，终于干掉了僵尸巴拉莫斯。上，钟龙啊，何苦挣扎求存呢？毁灭之举，其乐无穷；将死之人，其美无比。来吧，与我的怀抱中断魂吧。先用光之柱，哦，没想到你竟然知道如何破解我的防护罩啊！但是一切也都是白费功夫，来吧，在我的手中死命挣扎，尝尽痛苦的滋味吧。先不要加攻击力，你让电脑自动打的话呀，都会猛加攻击力，莫名其妙。古巴哈用，然后再使用加攻击力也不迟啊，但是先加防御力吧。冻结波动，消除了所有皱纹效果，该死啊！再来一次福巴哈吧，还是一样。下车，再来就是加个攻击力吧。
不可能有效。再用一次卢卡南，应该卢卡利就好了哈。可恶！又要重来一次，不罢哈。哦，连续用两次赚到了。又来一次，哦，彗星一级，不错。总算有点拿魔神符的感觉。保险起见，你也加个血好了。不会吧，哦，希望 MP 够用。居然没打中，可恶！我靠！辛辛苦苦做的准备都白费了。福巴哈，福巴哈。
我心一急，看得好啊！啊，干掉索马了！钟龙啊，干得漂亮，竟然把我打倒了。但是只要光明仍在，黑暗也会并存。我预见到还会有人再次从黑暗中现身，但是那时到那时候，你已经老去，甚至不在人世了。哇哈哈哈！废话那么多，到时候也有到时候的人来解决他们了。应该就直接走了吧。往下掉，然后从这个大空洞中飞出来，这也蛮厉害。天空之上传来某东西关闭了的声音。意思是我已经回不去了吗？真的，回不到地上世界，但是地下世界恢复了光明。好吧，去见拉拉托姆城的国王吧。啊，是你们，消息已经传到拉拉托姆这里了。不过没想到竟然能打倒那个大魔王，你们到底是什么人呢？太不可思议了，难以置信，你竟然打倒了那个大魔王，实在太厉害了。哎，听说你打倒了大魔王索马，是真的吗？是啊，好厉害，所以世界才会突然变亮了吧？据说我们的祖先穿越吉尔加大洞，搬到了这里定居。虽然不晓得到底是谁把这里命名为阿雷夫加尔德的，不过现在阿雷夫加尔德充满光明，祖先们也一定非常高兴吧？好高兴哦，阿雷夫加尔德这里也诞生希望了。你打倒了那个大魔王吗？哇！就像大哥哥你们让世界恢复了和平一样，我也要帮助中了诅咒的人。所以，万一你中了诅咒，一定要来找我，我也会一直在，会一直等着你的。如果这个家伙就是一代的那个老头子的话，那其实这个世界也没有改变多久嘛，没有经过多久。你们是真正的勇者，快，国王已经等不及了。啊，阳光竟然如此耀眼，简直像在做梦一样。谢谢你，托你的福，这个国家终于迎来朝阳了。耶耶，勇者钟龙万岁！竟然打倒了大魔王，好厉害哟，太让人崇拜了。真高兴啊，国王正盼望着见你们，你却特地跑到这里来跟我说话，我一辈子都不会忘记你们的，要把你们的事迹流传到孙辈，不，永远流传下去。托你们的福，这个国家终于迎来了朝阳，太令人高兴了，我要对你们表达由衷的感谢。话说回来，找我有什么事吗？难道说是来把太阳石寄放到我这的吗？是。哦，那场梦果然应验了，那么太阳石就由我保管了哦，就给你了吧。没想到竟然有人真的干掉了那个大魔王，而且是这么年轻的人。什么？你是那位奥尔特加的孩子？原来是这样啊。那么有见到奥尔特加阁下吗？有的。什么？竟然发生了那样的事？不过你们这次立下了丰功伟业，你父亲奥尔特加阁下也肯定正在天上看着吧。各位请肃静，钟龙及其伙伴，我一接获消息就热切盼望着你的归来，
你竟然能够把大魔王索玛打倒，而且还平安回来了，我由衷感谢你。这个国家能够迎来朝阳，都是多亏了你的努力。虽然可能是因为大魔王被消灭的关系，通往另一个世界的洞穴似乎封闭了，不过阿雷夫加尔德这里如今也能够得以重见光明，迈向新篇章了吧。这一切都是你们的功劳，宗龙啊，你是真正的勇者，我要赐予你这个国家所传承下来视为真正勇者的证明，也就是罗德的称号。宗龙，不，勇者罗德呀，你的事迹将会成为罗德传说，并且流芳百世。奏起的罗德序曲。开始载歌载舞，接受民众的欢呼。于是，获授予罗德称号的宗龙便成为了阿雷夫加尔德的英雄。但据说，当庆功宴结束后，却四处都找不到宗龙的身影。他所留下的武器与防具被称为罗德之剑与罗德之铠。神圣护符则被称为罗德之印，全皆流传后世。然后，全新的传说由此开始。罗玛利亚、鸟山明、金字塔、苍山浩一，这个是普托亚，这个是索玛神殿，这个是兰希尔，这个是扶桑，这个是英国，呵呵，苏。这个是纽约吧，火山，这个是布拉米，拉米亚的是龙女王，这个是拉托姆吧，拉托姆左边的一代的名字记得不是很清楚。麦拉，不重复，真混乱。
结束了。我的名字就这么快跳过去，呵呵，好吧，就这样子，再接勇者斗龙一二代。好，那么就谢谢大家的欣赏了，再想想接下来要玩哪一款游戏吧。